晓出净慈寺，送林子方，杨万里。毕竟西湖六月中，风光不与四时同。接天莲叶无穷碧，映日荷花别样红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毕竟是西湖六月天的景色，风光与其他季节确实不同。莲叶接天，望不尽一片碧绿，阳光下荷花分外艳丽鲜红。再读一遍，晓出净慈寺，送林子方。毕竟西湖六月中，风光不与四时同。接天莲叶无穷碧，映日荷花别样红。